就走上9天。拿我的命去给我爸续都可以。再难的困难也必须坚持下去。在泰安中医院有个孩子15岁，有心律失常，现在带着 ECMO 让我们去转运过来。现在接氧气，先接好了，走，可以出发了。我从来没那么害怕，我怕我一放手我就会失去了。每天跟这个生死赛跑。小杨主任突然接到一通来自山东泰安当地医院的紧急电话。他那边有一个15岁的孩子阿斯发作，可能那回就走了。在泰安中医院有个孩子15岁，有心律失常，现在带着 ECMO， 然后准备想让我们去转运过来，路上注意安全，回头让救护车司机开慢点啊。好了。转运医生王静和护士刘爱红昨夜因工作并未休息，此刻又要为爱启程，将远赴500公里外的山东泰安。看到一个挺危重的一个病人，那重新获得一个鲜活的生命，肯定是值得的。这个孩子要是成功的话，对于一个家庭来说很重要，付出再多也是值得的。您好，我爸医儿童院医生，大约9点半左右到咱那边，然后的话准备先去看一眼孩子。大约2个半小时左右。今天过去的时间会充裕一些，晚上到了以后的话，先评估一下孩子情况，也确定一下接下来的话明天的转运的一个初步的一个方案。经过2个半小时的行程，终于抵达山东泰安的当地医院。哎，你好，我北京八医儿童院医生，我现在到咱这医院了，想先看一眼孩子，现在。一到医院，王静医生和刘爱红护士还未停歇，就紧急赶到病房评估这名男孩的病情。那个心率的话呢，仍然是有心律失常的情况，对，但总体的这个心室还是偏大的，对，整个心脏运作还比较差啊，运动不行，对，这块还行。病情不是特别平稳，先看一下病人的具体情况。这名全身插满管子、生命垂危的男孩叫小程，今年15岁，是一名9年级中考在籍的学生。今年3月份，正处在中考冲刺阶段的小程，连续几日熬夜备考，之后便开始出现心绞痛的症状。但为了不让在外奔波劳累的父母担心，懂事的他并没有将身体不适的情况向父母透露。5月1号下午吧，呕吐、咳嗽，都一咳嗽的时候吧，带动吃的那些东西都吐出来了，所以呢，那时候我也特别担心。原以为只是普通的感冒，过了1夜，小程的咳嗽仍然不见好，不放心的妈妈带着他到当地医院检查治疗。去了我们那个泰安市的儿童医院，做了一个 CT 上那个结果显示呢，就说是双肺炎症和心包积液，其实这个还是比较严重的。检查发现，小程身体出现了严重的心律失常、心包积液、血压低等症状，而更为严重的是，小程开始出现心源性休克症状。当地医院检查怀疑是爆发性心肌炎，情况紧急，医生们立即为小程上 ECMO 进行紧急抢救。谁都没想到会这么严重。当时说实话，看到他写的那个病危通知单，我也是心里特别难受，当时真的都快崩溃了。多希望自己能带他受这份罪，看着孩子受罪，真的是比扎自己的心都疼。心功能还是很差，然后心脏的一个心律失常肯定是比较重。带着 ECMO 的一个风险，生理标志比如说这个感染啊、出血啊，血栓可能会跑到脑子里面去，那就是脑梗；跑到身体具体的地方去，那可能是肢体坏死，或者说直接就把管子堵住了，ECMO 转不动了，可能命就保不住了。心脏泵血功能衰竭的小程，单纯的依靠 ECMO 维持生命，仅能支撑3到4周的时间，是不可能长时间应付的。现场经过医生们的一致评估，决定启动跨省转运。我们那是需要单独泵头、磨肺、管路3件，计划的是明天上午。
如果出现管路的一个支管的一个脱落或者雪山风险的话，这个管路如果运行不下去，随时有可能死亡。从山东泰安到北京，跨越泰山，穿行3个省份，总路程500多公里，总共需要用时6个小时360分钟。这对生命岌岌可危的小程来说，路上的每一分每一秒都有可能出现意想不到的致命危险。即将开始的生死竞速，不仅对转运医护人员来说是一个重大考验，更是关乎着一个家庭的未来。不想让他受那么大的罪了，太难受了，真的。现在有时候就在责怪自己，就是他那个身体好的时候，是我没有好好照顾他，让他受了那么大的罪。我也希望孩子能给我一个机会，在他以后恢复以后，让我好好的努力的去照顾他。上微博参与生命源话题讨论，为生命喝彩加油。你看指挥，等会儿氧气，现在接氧气，后接这个咱们再看一下。他把会议机挂好以后，用来节省流量。流量现在我们你这他这是30。第2天上午，王静医生和刘爱红护士紧锣密鼓地与当地医院医护人员进行交接工作，并为此次转运做好了万全的准备。300毫克，晚上走常配的是吧？对，用常配的3支，然后6毫升每小时。包括这个贴膜、心电监护仪、呼吸机都是需要用到的。水箱的话，主要是保证这个 ECMO 管路的一个温度，都有蓄电池，带了人工泵。如果万一出现 ECMO 管路运行不行，或者泵头出现问题的话，需要人工泵辅助。氧气的话，每个救护车标配的 ECMO 的膜肺需要用到氧气，呼吸机也需要用到氧气。管它不打折就行。这个膜啊，需要固定在一个比较合适的位置，不能出现管路的打折。电梯好了，电梯好了，来，给电源攥手里。简易呼吸器、负压吸引装置、充足的氧气，加上一台9公斤重的 ECMO 设备。所有转运设备因管路众多，在通过转运途中的电梯、门廊等通道时，医护人员必须10万分的小心。要有氧气，要有呼吸机，这些都要有。你还插气管插管，你这么一根管子要拖出来、掉出来，那都是致命的。医护们成功将携带各种管路的病床转移至室外，而这仅仅是500多公里转运的起点。这次救护车转运一路辗转颠簸，这6个小时的路程究竟会出现什么状况，谁也未知。为了保障路上安全，尽可能应对突发状况的紧急处理，当地医院增加了救援力量，派出了2名医护人员，在随行的救护车上保驾护航。都放心吧，我一定会平安带着孩子回来的。等会儿好消息啊！好嘞，好，谢谢了，谢谢各位。可以出发了，司机师傅。出发，王师傅。好的，出发。上午10点，一切准备就绪，救护车队即刻启程。从泰安这边到了北京的话，大概要多长时间？500公里左右，大约的话6个多小时吧，应该是，至少6个多小时。这场从泰安到北京全程500公里的生死转运，救护车在风驰电掣的与死神赛跑的同时，医护人员们也必须时刻严密监测小程的情况，丝毫不能有半点疏忽。因为此次转运跟普通转运不同，小程必须全程带着 ECMO 进行转运，这极大增加了转运的风险。因为路上跑的嘛，他车它会颠簸。那这个孩子，他带着机器，他是全身抗凝，但这种抗凝状态下，这种颠簸也很容易造成颅内出血。他这个状态在车上，任何一个事情都有危及到生命。他跟普通他不一样，他根本不会给咱们反应的时间。
此行路途风险诸多，远在北京的洪小杨主任也正无时无刻地牵挂着前方转运的情况，并与2名医护人员保持紧密联系，以便随时掌握小程的情况。埃克莫这转得顺利吗？可以，心率挺稳定的。好，那行，那你们辛苦了。就在救护车前进了将近2个小时的时候，意外还是发生了。血压低，因为路比较颠簸嘛，它有这个波动，然后掉到了80多吧。此刻，医护人员立即为小程进行紧急抢救。实时远程了解到小程病情后，洪小杨主任立即指挥前方进行抢救。有过一过性的血压低。血压低，血压现在多少啊？70多啊。数下多少？数下80，平均压也就60多是吧？那这样有点低啊。你稍微啊给点去甲吧，把血压稍微顶上一点，没问题的，别着急，别着急。好嘞，属于血压低的情况下，我们就及时调整这个埃克莫流量，然后调整它的一些这个血管泵通药物。经过几分钟的紧急抢救，小程的血压逐渐恢复正常，医护人员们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一直处于镇静状态的小程，也许是听到了妈妈的倾诉和鼓励，可能也想做出回应。此时的她开始皱眉、摇头，甚至出现了高度烦躁的表现。出现躁动，他的不舒服，有脱轨的危险，他的就是拔管啊。6个多小时，一路颠簸，小程在救护车上本就容易出现环境的刺激、身体不安全的情况，可一旦情绪持续不稳，会使他的病情变得更加复杂，甚至增加死亡和并发症的风险。刘爱红护士紧急注射了镇定剂，小程的情绪也逐渐稳定了下来。路上的话就是孩子我们实时监测，好做实时调整药物的一个用量。这一路上，2名医护人员如履薄冰，生怕小程再出现任何问题。事无巨细，王静医生目不转睛地盯着监护仪和埃克莫流量情况，时刻调整着微量泵的药量。而护士刘爱红则全神贯注地关注小程的情况，手里一直紧握着吸痰导管，几乎从未放下来过，担心小程随时出现腔咳，能第一时间为他吸痰。路上转运还是比较顺利的，生命体征都比较稳定，但是并不代表说孩子病情有所好转，病情还是比较危重的。洪小杨主任早已在病房等候小程的到来，并紧急安排了小程的后续检查。超声、心电图赶紧做一个，然后心电科让他们过来会个诊嘛。
抗力一定要稳啊，好吧？小程虽然平安抵达北京，但这仅仅是他抢救之路的开始。小程出现的心律失常、心源性休克症状，当地医院疑似为爆发性心肌炎。我想确定到底这个是什么病因，这孩子的病很复杂啊，他们觉得这应该到我们这边来是想看再往下走有没有机会心脏移植。究竟小程患的是什么病？接下来还需要完善一系列的检查才能明确病因，从而判断是心脏移植还是心脏修复手术。此刻，守候在病房外的父母无时无刻不在担心着孩子的病情，心情肯定是特别难受，因为毕竟孩子还在监护室里，随时有生命危险。每一个当妈的肯定都不希望自己的孩子出任何的意外。原本即将要参加中考的小程，如今与父母一墙之隔，生命垂危。一向对小程成绩要求严苛、望子成龙的妈妈，也逐渐放下了登榜提名的希冀。今天不是中考要报名吗？就说是我们虽然是报上名了，到时候等等看吧。反正是孩子如果就恢复健康了，那咱就去参加中考。当然，不管考得好与坏，我们都欣然接受，并不是说是让他。就像以前我要求他一样，哎，你必须得给我考到多少分，你必须得给我考上重点高中。现在没那种想法了，真的，现在才意识到，就说是一个健康的孩子对父母来说是多么重要，并不是在乎他成绩好与坏。在重症监护室的小程，ECMO 插管已经过去了5天。单纯的依靠 ECMO 维持生命，仅仅能支撑3到4周的时间。在倒计时中，医生们只有尽快明确病因，才能为小程安排手术。看他2016年的时候是不是个房速，如果他那时候就有，那可能就是一个心律失常，心动过速。因为房性心动过速引起的这种心病其实更常见。看他第一呢，就是看他到底是一个急性的起步，急性的突然一下心脏就变这么大了，有这种心动过速，还是说他其实以前就有心动过速，他突然变增大了？如果说以前就有心动过速这种的话呢，我觉得我们如果把这个心动过速给去掉，它恢复的可能性是很大的。通过医生们进一步检查结果发现，小程的心脏左心室严重扩大，出现了房性心动过速的心律失常。正常心率的范围应该在60到100之间，而小程的心率最高达到了240。实际上，他诊断到现在不是特别的这个明确，主要他有2个病，一个是心律失常，一个是心肌病。那到底是因为心律失常才出现的心肌病，还是因为本身就有心肌病导致这个心律失常？两个这个因果关系啊，我们没办法把它串起来。为什么？因为之前没有任何资料。综合所有的检查结果，医生们分析，小程患的是扩张性心肌病，并伴有房性心动过速的心律失常。在他心电图上呢，也发现了一个非常典型的心律失常，就是一个房速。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高度怀疑这个孩子很有可能是一个由房速引起来的心动过速性的心肌病导致的一个中末期的心衰。让医生们意外的是，小程的心脏也已经处于中末期心力衰竭阶段，这就意味着小程的病情在逐渐加重，随时都可能出现生命危险。这个孩子他是一个4级的一个心衰，老人心脏也不会这样，他比老人还差，只有正常心功能的1/3，可能还不到。这样是2种不同形态。为了尽快制定手术方案，医院召集了心内科、心外科、影像科等多个科室，进行紧急术前会诊。他已经是一个非常危重的情况了，所以越是这种危重的病人，我们觉得越是应该尽快尽早的去干预他这个心律失常。如果要是做完之后，心律失常没有了，但是心功能不改善，或者是还要再继续恶化的话，那么下一步心脏移植可能不可避免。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个房性的心动过速给它纠正了，转变成一个正常心率的话，那这种孩子呢是有很大的概率，他这个心脏是能够恢复正常的。这样的话呢，这个孩子可能以后呢就会免于心脏移植，哪怕是有一线的希望，我觉得还是应该尽100%努力的这种必要的。
如果他自己的能好，那当然是自己的最好。就是说，现在你做这个是有一个，他是有一定的机会能好的。就是我们起码给他一个机会，看看能不能好。如果好了，当然是最好的，这是最理想的，这是有可能的。如果真的不行，那咱们也就咱们再往下走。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让你们同时做2手准备的原因。现在移植那手续也要先做，万一好不了，那咱们还能够再往那边走。我们呢做好随时需要我们上手的准备，就是做射频消融的这个治疗啊。咱们希望的孩子做了之后他就好了。如果要是做完之后心律失常没有了，但是心功能不改善，或者是还要再继续恶化的话，那么下一步心脏移植可能不可避免。到时候该准备咱们就准备。为了最大程度地减少对小程的创伤，医生们决定尝试采用一种微创方式——射频消融手术。这是一种将电极导管放在病变的区域，释放出射频电流之后，导致病灶坏死的微创手术，可以将患者心律失常纠正后，逐渐让他的心功能得到改善。我们必须要做好2种准备，或者孩子的这个心的功能还在持续进一步恶化，那我们还有什么办法？那心脏移植的话，有可能是给孩子带来生命的唯一的机会。上微博参与生命源话题讨论，记录医院中真实而动人的故事，在病魔面前，爱的多个横切面都闪耀着光芒。今天我们去给你做心脏的一个手术，完之后就把这些管子给你拔了，好吗？因扩张性心肌病伴随出现心律失常、中末期心衰的小程，已经到了最后的生死时刻。这是一场与死神一较高下的手术。射频消融这一微创技术能否帮助小程穿壁引光，抓住微弱的生机？一切未知的风险都在这仪器的滴答声中变得紧张而忐忑。如果说我们没有这个 ECMO， 像这么严重的心衰的病人，我们在手术过程中，如果说他出现了严重的心律失常，甚至突然出现心跳骤停，他是不给你时间的，他可能突然一下就猝死掉了，或心跳就停掉了。毕竟还太小了，才刚满15，一个大好的年华，希望孩子能健康的出来。家属来先签字。来，你坐哈。就我们现在上去先标，就如果有看到哪个，我们就去消哪个，但是不能保证同学都能看得到。我们也只能是做完了以后观察，但是呢，可能会有一小部分人可能会再复发，这种是有可能就再出房所。提前呢，你家里要明白，好不好？如果没什么意见的话，咱们就签字，好吧？好。咱们在外边等一会儿，好吧？这是我们的崔君玉崔主任，今天我们过来一起做，好不好？争取保证能够给他。别，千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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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你一定不要激动，不要激动啊！有时候看到孩子这么难受，心里还是很难过的。希望孩子勇敢一次，坚强一点，好过这几天，一切都会好的。咱们一起来！3、2、1，走！好。下午1点，麻醉医生开始为上 ECMO 的小程进行全身麻醉。把吸准备一下，哥，咱麻醉完了正好吸一下痰。这肝速走多少啊？那个肝走1就可以。我们准备穿刺，再打点纱布。好的。下午1点半，心内科的石宇杰主任小心翼翼地将导管穿刺引入小程的体内。这次医生们大胆尝试的射频消融手术，就像是在小程身体上穿壁引光，通过导管穿行进入心脏，寻找遮蔽光线的黑点。医生们要先从小程左侧的锁骨下静脉穿刺一根冠状窦电极导管，经过右心房，最后达到冠状静脉窦中。
接着从右侧股静脉穿刺一根消融电极导管进入左心房和右心房，接下来以冠状窦电极作为参考对照，通过3维标测系统来确定病灶位置，再用消融电极导管对该靶点进行射频消融。找到病灶的起源点成为这场手术成败的关键，这也是避免小程走向心脏移植的关键一步。再倒点水啊，这水太少了。还不是在持续的在进行盐水灌注的，它叫冷盐水灌注导管。我们如果手术的时间长，那么它的这个灌注的盐水量可能就比较高。这样的话呢，它就有可能会引起心衰，甚至引起一些严重的心律失常。因为它心脏很大，诱发其他的这种恶性心律失常的风险。风险与机会相伴，2根导管顺着小程的身体已经安全抵达对应的方位。探测病灶的导管已经开始启动工作，觅寻病灶的黑点。好，来给 P 位，对，左下，对，左下。而这一过程就像是在汪洋大海中丢下一根声呐探索器，去寻觅一只世界上最小、仅有8毫米的微虾蛄。你把那个红点引掉，我看这片蓝点我没打到。心内科的石宇杰主任除了凭借技术的经验，还需万分的耐心去一点一点探测。这个孩子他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情况，这个终末的心衰，这个本身就增加了他的这种风险和难度。那实际上它是一个多元性的房组，这本身呢也是增加了我们手术的难度。取，一次次刺耳的滴答声响彻在空气凝固的手术室中，在场的医生们屏息凝神。每一次声响都是医生们在黑暗中拼尽全力寻觅小程生命微弱的有光。只有找到心律失常的病灶点，才有可能成为小程第2次生命的起点。它这个范围比较弥散，对，比较复杂这个。手术的时间在微光的缝隙中一点点流逝，石宇杰主任紧盯着闪烁红光的大屏，目光如炬。在将近2个多小时的探寻中，医生们长舒一口气。心脏深处的2个病灶起源点终于被找到。我们判断，其中一种呢可能是来源于左心房右上肺静脉的，另一个呢可能是来源于右心耳的尖部。所以我们在术前我们判断它可能是有2种房素。通过导管探寻发现，在左心房相接的右上肺静脉和心脏的耳朵右心耳尖部位置，监测到小程心律失常导致的扩张性心肌病以及心衰的病灶原点。接下来，医生们只要通过消融电极导管对该靶点进行射频消融，就能帮助小程解除心脏危机，避免走向心脏移植的最后一步。靠右肺的，这是右肺，右上肺，右上肺前壁和前庭位，这里。很难做到说，哎，我觉得这个点很好，我一消融它就终止了。尤其是越是这种复杂的，它越难做到。所以很多时候呢，可能我们需要把这些最早的点周围呢进行区域的消融。啊，有些时候你可能消完以后，它依然不终止，这个时候呢，有可能还需要再重新去标测，再去看会不会有其他的点。石主任标的那头早，对吧？我标的这头不早，对吧？是吧？经过20分钟的射频消融后，小程心脏上的2个病灶被消除。医生们通过心电图波形，专业地判断出小程心律失常的症状得以缓解。消完右上肺静脉的时候，这时候它的这个频率是比之前要慢一点，这个频率慢了，但是仍然还是2:1的，但是呢，它还是一个快速的房速。小程的心电图波形在一点点变化，跳动的频率在给这个生死一线的少年注入生机。正当大家以为这场微创手术可以顺利结束的时候，石宇杰主任却紧盯屏幕。我们把认为的靶点消融掉以后呢，这个孩子的房速呢没有终止，啊，那个时候呢，实际上我们当时是有点焦虑的，悬着的心再次紧绷。在持续观察心电图波形的过程中，石宇杰主任敏锐地发现，小程的心律失常症状并未彻底解除。他怀疑，在小程心脏深处仍有可疑的病灶起源点。
我们就觉得，哟，这个是不是因为心耳的防塑本来就有些时候是不好做的？啊，我们在讲是什么原因？是因为我们打点没有找得很准，还是说我们这个导管贴靠的不好？这个手术我们是不是能够成功的把手术做下来？施玉杰主任再次拿起导管，重新排查可疑的病灶起源点。滴答声再次响起，在手术室里，医生们变得更加沉着冷静。手术时间与导管的滴答声交错相融，在持续半个多小时的寻觅中，终于，医生们在小程的右心耳和上腔静脉的交界处探测到了一个隐蔽的病灶起源点。看这儿好标吗？自动识别，它不一定能识别到这个上面。快抓紧时间标。好。一定要量的等定位线，防波很小，它这种那个碎裂定位非常小。去，你要量准确点啊！这是给这个孩子救命了，不是给他治疗。正当医生们要对第3个病灶起源点进行消融的时候，手术却犯了难。这个位于小程右心耳和上腔静脉交界处的病灶位置，是医生们手术最不想去碰触的危险之地。比方说心房的某些部位，心耳啊或这些地方呢，它非常的薄，你在消融受损伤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会出现穿孔。如果一旦出现这种心脏破裂穿孔的话，这种呢就需要紧急开胸进行心脏修补。如果说不能够把这个成功修补啊，病人就会有生命危险。右心耳和上腔静脉的交界处仅有毫米的厚度，整个外膜薄如蝉翼。在消融的过程中，电极导管与交界处的薄膜丝毫的碰撞，都有可能导致心脏穿孔，危及生命的风险。施玉杰主任穿着20多斤重的铅衣，已经坚持了3个多小时。在发起最后的冲刺时，依旧要维持最好的精力状态。他紧紧攥住手柄，将电极导管一点一点探入交界区域，细微的抖动都有可能戳破心脏。而只有像手拉弓箭的弓箭手正中靶心，属于生命最后的胜利，才能迎来生命的一线曙光。去。哎，行了！哇！停了！成功了！成功了！看心跳啊！哦哟，这个一个回到我，你看 AVR 变正了，看吧？对，主任看见吗？哇塞！这是太难了，对吧？成功了！你看心率都完全正常了，对，成功了！这个东西非常罕见，这个大概就做个4、5例、几千例的孩子不是特别多。随着心电图波形逐渐恢复成原有健康活力的模样，这一刻，医生们按耐不住为小程挽回生命的成功而激动不已。这也将心脏移植的最后生死选项从小程的生命答卷中成功排除，用最小的创伤代价挽救了这个阳光的少年。先做好了是吧？1、2、3，走！虽然小程手术顺利结束，但他的心脏经历这几次损耗仍然脆弱，经不起任何风吹草动。术后还要闯过一关关并发症的风险，这是生命给予他不期而遇的惊喜，也是生生不息的希望。上微博参与生命源话题讨论，探讨生命的意义，传播健康知识，治愈病痛，更治愈人心。那个可以直接给他拔了之后压就行，准备把 ECMO 给他测了。术后第1天，通过微创消融后的小程心率逐渐恢复正常，代表心脏收缩能力的射血分数也由原来的18%上升到了36%。医生们决定尝试为小程拔掉 ECMO。做完这个视频之后啊，视消融之后，感觉他这个心脏啊还是有所恢复，所以我们还是想争取给他测下来。对，ECMO加了吗？ECMO加了吗？我加了啊。我们现在血压好点。收吗？收吧。我等一会儿给你拔了，好不好？你不激动，冷静。把嘴张大，慢慢。
好了好了好了。这里可以可这样，不要急。还有一个。术后第3天，小程顺利拔掉了呼吸机。得知小程可以进食后，父母想为小程买他最爱吃的鸡蛋面。而此刻外面正在下着倾盆大雨，小程父母风雨无阻地奔向医院附近的饭店。我们想给那个孩子下一碗面，就是你下的烂一点，下一碗鸡蛋面就行。因为孩子现在还在那个监护室里，他不能吃的太硬的东西。可以可以，多煮一会儿就行。好的，我给你下一个。行。面条好呢。行，谢谢你啊，大姐。那个现在煮的很烂糊是吧？那谢谢你了哈。没事，祝你家孩子早日康复啊。行，谢谢哈。没事，慢点啊。啊，好嘞。哎，那衣服都湿透了吧？没事，湿透了也没事。现在毕竟为了孩子吧，是吧？只要是孩子需要，再大的风雨我们都会努力的，都会去做的。你摁一下梅铃。余文成的家属。哦，那个我们在门口等着，你看他要是吃没了，我再给他盛点，行吧？好，谢谢你啊。啊，好，谢谢了啊。余文成，等会儿吃，现在吃。你看想起来。拿不拿？真是盼了那么长时间了，就等着这一天了。小程病情逐渐向好，但已经整整10天没见到父母了。于是他特意请求医生，让他与父母见上一面。李成，真的太想你了，你知道吗？我每天我都想守着你，但是我看不到你，我太着急了，你知道吗？那时候医生告诉我，病情很严重，出现休克了。那时候把妈妈都疼死了，特别害怕。我从来没那么害怕过，你知道吗？我怕我一放手，我就会失去你。你知道妈妈这会儿多想抱抱你，你一定得坚强起来。别哭，孩子，你是最勇敢的，我知道。这次让你受苦了，是妈妈没有照顾好你，一切都会好的。咱马上就看到希望了。爸爸，我看了你这么受罪啊，我也替不了你。反正就是希望你坚强的挺过这一关来。我觉得我也比较愧疚，平时见面你少没照顾好你孩子。我也是想多挣点钱，为你和欣欣的生活过得好一些，给家里减轻了家庭负担。希望你以后不要怨恨我啊！加油，儿子！把你邀请过来了，还有几句话想和你说。先送给你一幅画。你这把我给美化了，我哪那么帅？谢谢。哎，我去拿一个框把它裱起来。您是我生命中最亮的星，所以就是送给您一首《夜莺》。谢谢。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和会流泪的眼睛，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越过谎言去拥抱你。每当我找不到存在的意义，每当我
8年的节了，就很快就是好不好？好不好？好吧啊！您在这儿。非常激动，终于看到天安门了。我们所说的不抛弃不放弃嘛，我们接手这些孩子啊，其实在当地几乎都已经判死刑了，让我们接手，希望每一个过我们手的孩子啊，他都能绝处逢生。